我们继续看啊。那么他这里讲到这个祭啊，于诸大会中奉火为其罪啊。那么韦陀经典中婆毗提为罪啊，婆毗提为罪啊。那这个就是啊，我们大概不晓得婆毗提啊，婆毗提是第一颂，到底是颂些什么啊？那么如果说比较重要的啊，婆罗门早晚在念诵的啊，大概是太阳颂啊，大概是这样的。那我们不确定婆毗颂是什么，那也有可能就是指他的第一颂啊，那或是他最重要的第一重要的颂啊。人中王为罪，诸河海为罪，诸心月为罪，诸明月为罪，十方天人中等正觉为罪。那下面这一段其实很多的经律里面都有提到。像四分律诵戒的时候啊，基本上念的也是这个：世间王为罪，众流海为罪，众星月为罪，众圣佛为罪，一切众律中戒经为上罪啊。如来历尽戒，半月半月说啊。那么基本上就是后面这边的啊，人中王为罪啊，世间王为罪啊，众流海为罪啊，诸河海为罪，那么众星月为罪啊。那么这里还有诸明日为罪啊，那这里是所谓的众圣佛为罪啊，就是十方天人通等整者为罪罪啊，啊也有念这个。那真言海里面有类似这个记的啊，等一下我们再来写啊啊啊，那现在写好了啊。真言海里面有类似这个记啊，我们可以对照看啊，这个我们看过就好了啊。这太阳颂啊，他说创造宇宙七重天啊，令人崇拜啊。那么希望啊，这个太阳神啊，净化我们啊，让我们能够啊，那么得解脱啊，大概是这样。好，那我们把这个真言海里面类似像这个寄送啊，也写来对照一下，我们比较清楚。那么真言海里面卷九啊，写在旁边就比较清楚。他说：“其事火为罪，所有的法会中啊，其事的法会中，火为罪，是火，所有的法会啊，那么是火啊为罪，其事火为罪啊，就是指的这个于诸大会中奉火为其罪啊，就指这一句偈啊，众书诵为罪啊，一切的论点里面啊，就是四吠陀里面众书啊，其实这四吠陀是八论点啊，这些所有的记录里面啊，众书啊诵为罪啊，就是这个毗提颂啊，它是它简单翻译的啊，诵为罪啊，应该就是这两个的翻译啊，它是它简单翻译。啊，那婆毗提，因为你翻出来人家也不知道是什么啊，他就翻众书诵为罪啊，然后后面都是一样的，王为人中尊啊，人中罪了，众流海为上啊，海为罪啊，其实是一样的，众流海为上啊，跟这个寄送有一点一样啊，应该是同一个寄送。应该是同一个寄送啊，那我们就对照看啊，众心月为首啊，他这个翻译有一点不一样啊，为罪为尊为上为首啊，他有变化。那一般有些都是写一样啊，那么照明日为先啊啊，你看他都特意啊有变化。啊，照明日为先啊，其实就是为罪为罪为罪了啊。那么天女世间人啊，那么他说四维及上下于诸方欲尽，这个是十方的啊，那么于诸方欲尽，十方国土中啊，
天与世间的欲求祈福者，当归于三佛。天与世间的佛为最尊上啊，于诸方欲见天与世间的佛为最尊上啊，大概是这样。佛为最尊上，那这个偈它这里后面写的多一点而已，那偈是一样的啊，你看起来是一样的偈。那么这里其实就是十方天人中等正觉为最啊，然后其他的就是诸明日为最啊，诸明日为最，诸心业为最，诸河海为最，人中王为最啊，然后这里是韦陀沸点中婆毗提为最，于诸大海中，于诸大会中奉我为其最。你看是一样的，是一样的，我们对照看基本上比较能够理解。好，那这个是这里主要一个名词是婆毗帝啦啊，婆毗帝是首颂啊，首颂有可能是第一颂，有可能是最重要的那一颂啊，就是两个意思啦，首就是最重要的啊，那么就好像舍利弗目犍连是上首弟子，但是他不是第一位弟子啊，不是最前面的，不是前面有五比丘还有三迦摄，但是他是上首啊，就是第一的大弟子，但是他不是第一位。但是首颂有可能是第一颂，也有可能是啊最重要的颂啊，所以我们这个啊那不太清楚，但是这个婆毗帝我们大概是知道啊，是这个意思。好，那么这个时候，世尊为萨遮尼见子，种种说法，释教造习，还归本处。啊，释教造习是说法的一个次第啊。好，十诸比丘于道中众共议论啊，于彼道中众共议论五百驴机啊。现在在讲那到底福报是谁得到的啊？这个我们来看，他说五百驴机子。各位萨遮尼见子，公办饮食，彼诸离居于何得福？好，这问题来了。这个萨遮尼见子要供佛，但是啊，他跟他讲啊，跟这些离居讲，我明天要供佛，你们每个人送一道菜来啊。好，那么这个离居子是送菜到萨遮尼见子这边的，他是应萨遮尼见子的要求啊。但是。佛及弟子也吃了。好，他现在在问啊，那么这些离居子到底是在谁，就是他供养到底是在谁身上得福报，就是依着谁得福报了啊？有一点像说啊，你拿东西去给神庙，你说好，你拿东西去给一个寺院，那寺院又把你的东西转送给孤儿院啊，假设啦啊。那么他要去帮助孤儿，但是你应这个寺院的要求啊，那么给寺院让他拿去救济孤儿啊。那假设这样，好，那你到底是依寺院得福报，还是依孤儿院的孤儿得福报啊？类似像这样。好，那现在来看，那他说萨遮尼见子于何得福啊？这是说离居主，因为这其实萨遮尼见子自己也有供养啊。啊，但是这里萨遮尼见子自己也有办饮食，但是他可能一个人没有办那么多啊。那么他叫这些离居子啊，那么每一个人带一份菜，那么来他家，然后让他可以供养佛。好，那么他就延伸出一个问题啊，就回去的这些人就在讨论了。那么离主要有两种供养嘛，一个是萨遮尼见子，他是发起人啊。那么这些离居子是应萨遮尼见子的要求，也一起来供佛的。好，那这样
离居子于何处得福？刹车尼见子又于何处得福？那么如果刹车尼见子自己没有办饮食，现在还要看刹车尼见子自己有没有办饮食，那这里没有讲到刹车尼见子自己有没有自办饮食，但应该是有的了，但是听起来好像刹车尼见子没有自办饮食，叫这些人每一个人送一样菜来，他就把这些菜拿来供养佛，听起来好像是这样，但是我们还不知道，现在我再看，那么他说，那么这个五百离居子啊，那么为各个为刹车尼见子共办饮食，那么比离居，因为他是因刹车尼见子的吩咐而送去的。他是因为刹车尼见子的吩咐送去的，所以比离居于何得福？那么刹车尼见子是拿别人的饮食来供养佛的，那如果因为他也有可能拿自己的，但是多数是这些多数是这些离居子送来的，他并不是他自己的，那么这些他拿别人的饮食来供佛，那么这个刹车尼见子又于何处得福？这个讲的就是那个因缘福报啊，那业果讲的比较细一点了。他说这个时候诸比丘还至住处，举衣钵洗足矣，就大家吃完饭就回去了嘛，就走路回去，走路回去也是要洗脚，洗完脚之后那么就大家一起讨论这个问题，不知道结论是怎么样，因为大家不太清楚，就跑去问佛。至顺世尊手头面礼足，退坐一面，白佛言：世尊，我等我们那么于项羽路中自共论议五百离居我们刚才在路上在讨论一件事回去就跟佛说，那有一件事一直想不明白五百离居为刹车尼见子共办饮食，但是这个也不是刹车尼见子要吃，他是要供佛的那五百离居为刹车尼见子共办饮食，供养世尊，他是为供佛的，但是不是他自己的，是他请人家送来的那么诸大众与比诸离居于何得福就是供养世尊跟诸大众了就供养世尊跟佛弟子了就是这些人，我们接受刹车尼见子的供养，但是刹车尼见子的供养是离居族派人送来的供养，是离居，实际上是离居族所供养的。但是离居族他是因为刹车尼见子的要求，他送来给刹车尼见子的来供养佛的。好，那于刹车他说，那么比诸离居于何得福？刹车尼见子于何得福？那我们有一些思想不明白，来问世尊。那这样这些离居族是依谁得福报？得谁的福报那么就是他的发心得福报了但是因为福田不一样重点是福田不一样你供养舍利佛，供养目犍连，供养这个佛陀，供养阿难，供养凡夫，供养一只狗，供养一只猫，供养一只蚂蚁，都是布施，都有福报，但是福田不一样。因为福报大小基本上第一个看你的发心清净不清净，这是第一个。那么第二个看你的质量数量第三个看他的福田就三个嘛，从这三个来论福报的大小。那现在从福田分依谁得福，当然他还要看他的发心，还要看他的数量跟质量比如说你供养一千块给寺院，跟供养一万块给寺院，那一千块以及一万块在你的范围里面重要不重要就是说它占的比例多少。好，那这个还要看那你的心清不清净。好，那一千块假设是一样的，供养的心跟供养的田一样，那供养的质量跟数量它就决定大小那你不能说我的心是一样的，我供养的对象也一样，但是我供养一百块跟供养一百万是一样的不一样我供养一粒花生跟供养一袋花生不一样那假设心不一样，那当然也不一样。那心一样数量也一样，但是对象不一样，那也不一样你供养佛一个苹果跟供养一个凡夫一个苹果，那是不一样的
啊，就是福田也不一样，就是看他的田，然后看他的心啊，然后看他的事，心田事差别嘛，就讲这个啊。啊，那现在他们不理解的就是这个田，就是说福田吃都是佛陀跟吃都是佛陀跟这个佛弟子吃啊，但是这个准备的人，而且他的发心有可能不一样啊，他这个因为这个发心是他的发心，最初是这个萨遮尼见子要求离居子送去的啊，他是应离居，他是应萨遮尼见子的要求去做供养的啊。那离萨遮尼见子本身是为了供养佛的啊，但是这个东西又不是他准备的，但是虽然是离居子准备的，但是离居子是应萨遮尼见子的要求送去的啊，那他可能也知道要供佛，但是他是应萨遮尼见子的要求才送去的。好，那这样到底是依谁得福报，他的福田到底是谁啊？讲这个了。好，那我们来看那佛怎么回答呢啊，他说啊，佛告诸比丘，比驴居比诸驴居共伴饮食为萨遮尼见子，假设你是为了萨遮尼见子，因为他要求你，因为他在那个地方有分量嘛啊，那比如说啊，今天郭台铭要共生了，然后他请他们这些每个人员工啊，每个人办一道菜来共生啊，那但是他是老板啊，或是他是这个地区的，他讲啊，你就送一道菜，那么其中也有可能有回教徒，有基督教徒，有不信的，富人多了，但是因为老板吩咐了，他就送一道菜了啊，类似像这样啊，那但是也有人是因为要供佛，他很欢喜，他也供，所以这个其实还要看发心啊，就是说他知道要供佛，他起什么心，其实还要看那个心。那如果单单是因为啊，他叫我送，我就送一份去了啊，那个基本上他就依那个萨遮尼见子，就是我跟你结这个善缘啊，就是你因为你的要求，我跟你结这个善，所以我听你的吩咐的。那如果啊，假设他说啊，我明天要供佛，你送一份东西来啊，那么他的心里面其实还要看心的，他的心里面基本上是有意要供佛的，那个又不一样。虽然是啊，我们讲有三种嘛，自作教他做，见作随喜。那他这个有一点是人家叫他才做的，叫他做，所以他还是，但是他还是知道要供佛的，但是是人家叫我才做的。那跟他自己，那这个萨遮尼见子是自作的，自己发心就、哦、我要不要供佛啊？类似像这样，那又不一样啊。但是要看这个离居子他的发心，就是说他是知不知道要供佛，第一个知不知道要供佛，那么他有没有是单纯只是因为萨遮尼见子要他送他就送，还是啊，那么他知道要供佛，他很欢喜啊，随喜啊，也做，而且特别在做的时候特别用心做，那又不一样。那这个是很简单讲，很简单的讲说啊，那么假设单单只是这个萨遮尼见子要求离居子送东西来，好让他明天可以供佛。那萨遮尼见子以后要供佛，但是离居子是应萨遮尼见子的要求，那么送东西去供佛。假设简单讲是这样的话，那么这个比诸离居共伴饮食为萨遮尼见子，是因为萨遮尼见子的，所以他于萨遮尼见子所因缘得福，就是他是共生这场法会，他完全是因为萨遮尼见子，所以他是跟萨遮尼见子结这个善缘的。假设这个萨遮尼见子有多少福报，他是从转化通当中得福报的，即是这样的啊。那么萨遮尼见子得福佛功德啊，萨遮尼见子是为要供佛的，所以他的心就是要供佛。还要看啊，如果说啊，我是听到你要供佛，那你叫我参加啊，我很欢喜啊，我要供佛，哇，我也要供，那个心又不一样啊。其实是这样，因为他也是要供佛的心啊，他不是纯粹只是应萨遮尼见子的要求啊，所以这个他要再细分了、啊。但是如果单单就这样啊，你看，因为你是依他的要求，那你供佛，虽然也是供佛，但是你不是要供佛的，哈哈。那他把你的东西拿去，就是说你其实很简单嘛，像我们送东西，有时候送给这个法师，那这个法师用不用？不是他用了才有，没有他接受了你的，那么你就从他那边得福报。那么他再转去给谁？
那个是他跟那个人的因缘，那么他也希望你的东西可以利益更多的啊。那么基本上他也有辗转的因缘啊，就是说直接的因缘跟辗转的因缘，就直接得福报跟辗转得福报的因缘啊一样啊。那一些比如说啊送去孤儿院好了，那送去孤儿院，那么这些孤儿能够得温饱，那么你也有辗转的因缘，间接的因缘，但是你的心不在这些孤儿院的身上，在这个寺院，在这个人的身上啊。他如果他得利益，那么其实这种缘就是未来他得利益的时候，他比较可以利益你啊，因为你跟他的缘比较深啊，他就比较，因为有缘就比较容易得度，他就比较能够利益你。那么你布施都是有福报的，但是福田还是不一样。那重点是那个心啊，啊，那个心也不一样。好，那所以啊，他说这个佛陀说啊，那么离居子与离见子、刹车离见子得福报。因缘以这个因缘得福报，那离见子以佛的因缘得福报啊。彼诸离居得施啊，有贪慧痴因缘果报，就是他这个施比较属于杂染施啊，就是说，因为离居子本身是不是这个第一个离居子本身本来他也有烦恼，那他所供养的对象刹车离见子本身就是个也是有烦恼的凡夫啊，所以有贪嗔痴因缘的果报。就是他是杂染果报了，啊，因为他的对象是杂染的嘛，他们的心也不是真的就是要供佛的心啊。那刹车离见子得施，他的果报的对象是无贪无嗔无痴的啊，所以说，因为他供养的是无贪无嗔无痴的佛啊，这无漏的，所以他未来有无漏的因缘的果报。那这个离居子是为刹车离见子而供养的，所以他未来也有有漏因缘的这些果报。啊，那有漏福跟无漏福的啦，啊，那大概是这样，啊，那后面《杂含经》后面也有讲到，啊，那么假设，那么亲族有人往生了，那么死了，那我们供养这些亲族，那假设他没有来，或是他不能来，或是他升天的做人了，他也没有来啊，那么施的人有没有福报？就是说，比如说啊，我供养我的祖先。可是我的祖先早就投胎了，他也没有来啊。那供养者供养了，但是祖先并没有来吃。那么这样有没有福报？啊，有，因为你是自得我，因为你有这个孝心，你依你自己的孝心自得福报啊。那因为没有福田啊，就是他恩田嘛，啊，就是你的祖先或是你的父母或是你的谁啊，你的恩人怎么样，让你往生了，你祭祀他啊。即使他没有来吃，他其实是那你依谁得果报，依谁得福报啊？依自己得福报，你的孝心得福报啊，基本上是这样啊。那这个在后面不知道哪一本经有讲。好，那这里是讲到刹遮尼见子啊，刹遮尼见子这个因缘。好啊，最后面的一本经就是刹遮经。那他后面啊解释，这边有解释学无学差别，讲到三种无上：智无上、正行无上及解脱无上。那我们刚才讲啊，这个各个论啊，他这里的所谓的行道行啊，这里是写正行啊，正行因缘啊，这个我们稍微看一下就可以了。好，那这个是五音颂里面最后一经啊，在过去就是六路处颂。啊，好，那我们可以翻过来看看六路处颂。那五蕴六路啊，我们说这个讲无我的，讲无我的基本上是分三大类，那么仔细分可以分四大类啊。那个阿毗达摩里面，它主要就叫蕴处界。五蕴六路六处，讲无我的啊，就是怎么样去观无我，如何去观无我？那么以几大类啊，基本上就是五蕴啊，就是我们刚才讲的啊，就是现在五蕴已经最后一颂了，哎，没有了啊，五蕴，那么六路啊，那么基本上如果以阿经来看啊，第三类是杂音颂，这个五音颂
就六路畜送，这个是杂音送啊。杂音送就是缘起，主要是缘起。那缘起里面有包含，缘起里面有包含啊六界啊，那就运畜界，这个叫运畜界。那毗昙里面啊，论师里面主要讲运畜界，叫三科，三科运畜界运啊，就是身心的分析。那这个是包含身心及生命啊，那主要是一般是讲，就论书里面讲运畜界，那阿含里面主要在五运六畜，就十二畜跟缘起啊，那缘起是包含身心跟生命的整个现象，那这个完全是身心的分析，身心的分析啊，身心的分析去分析这个了解无常无我，那这个是从生命的轮回的现象，从生命本身，从生命本身的运作上去看的，那当然也包含身心啊，畜受爱取有啊，那包含整个就是怎么生命的现象，那这个是从身心的现象去分析的啊啊，那所以这个无我大概是这样，那五蕴啊，那重点就在讲色受想行识，那我们回想一下，我们上过的五蕴，它基本上就是从色受想行识里面去观照啊，五蕴如病如痈如刺如杀，这个是对峙的，无常苦空无我，这个是根本说的，这个是根本说。那么细说啊，细说分别说啊，就是过去现在未来内外好丑出息缘尽啊，然后分别说就是色如居末受如水报想如阳愿行如芭蕉事如幻化。那么不管你怎么样从哪里讲，它都是什么啊，那么大概的说就是非常非断啊，那么再进一步说啊，就是啊是我意我相在啊，或是说这个无蕴非我啊，非是我非意我啊不相在啊，或者是啊我在蕴中，不是我在蕴中，也不是蕴在我中啊，那再多一点就是那么彼此不相属啊，相在相属啊，大概我们知道的大概就是这样，就是我们稍微读过的东西啦，就是说把它归纳一下啊，那就是从两个地方说，这个是从这个整个无我来说，这个是从整个无我来说。那么如果从五蕴说啊，我们写一下好了啊，让大家做一个总结，一个印象啊，那我们上完课都要就是把我们上过的课归纳总结一下。那五蕴啊，那基本上啊，最常见的根本的说就是五蕴无常苦空无我啊，这个是根本的说，无常苦空啊，从这里来讲无我啊，那么就是色受想行识无常，无常故苦，苦故无我啊，然后无常故空，空故无我啊，反正就讲这些无常苦空来讲无我啊，那么这个是根本的说了啊，根本的说，简单的说。啊，或者啊，我们说从两大类来讲，就是啊，非常非断，不有不无，有无啊不有不无，正见世间起，这五蕴正见世间起啊，五蕴身心，五蕴身心啊，不生世间无见，有因有缘就有，正见世间灭，不生世间有见，离有无二见啊，无我是非有非无，离有无二见。那从有无二见，从有无二见延伸出来，从有无二见延伸来就是生灭常断啊，或非常非断啊，依义跟来去啊，这个是从无我的两边，从两个角度来说的啊，其实是这样啊。那如果从三个角度来讲啊，它就是是我意我相在，是我啊，这无蕴非是我意我，也不是啊，也不是无蕴之，不是无蕴就是我，不就叫即蕴我，这个叫即蕴我，这个叫离蕴我啊。这三个角度来讲，即蕴我、离蕴我跟相在啊，相在就是我在蕴中，蕴在我中，是我意我相在啊，这个是从三个角度来讲。那么四个角度就是是我意我相在相属，或者是我意我，我在蕴中，蕴在我中啊，把相在，把这个相在，把这个相在啊，就变成蕴在我中，我在蕴中
运在我中，我在运中，那这是四个，或者这也是一个相在相属，相属没有我属于你属我，就彼此是一样的。相在跟相属有什么差别呢？基本上是我，我们把这个稍微讲一下这是我，是我，说五蕴即是我。假设这个是五蕴，这个是五蕴，色受想行识色受想行识。假设我们讲这个是五蕴，五蕴即是我。这个五蕴，五蕴是，比方说五蕴是黑色的那我是红色的，那五蕴就是我是一样的所以这个色受想行识没有了，五蕴我就没有了比如说这个红色的是我这个黑色的是蕴己蕴我离蕴我假设是这样己蕴我，蕴即是我，意我，意我，五蕴不是我就是这个是五蕴，这个是五蕴，那我不在这个五蕴当中这五蕴不是我，离这个五蕴之外，离这个五蕴之外有一个我稍微把我们把这个东西稍微知道一下离这个五蕴之外有一个我，但是这个我不是它，它是依这个身心而自有这个我，但是离五蕴之外有一个我，这个是五蕴，这个是五蕴五蕴，那这个是极蕴我，极蕴我，极蕴是我，所以叫是我意我，这个蕴意我这个蕴意我，所以说离蕴我，这个是离蕴我，离蕴有我，离蕴是我这离蕴所以这个没有了，这个还在，一直在那么相在就是蕴中有我相在，相在，相在是这样相在是这个我在蕴中两个我在蕴中，蕴在我中。好，那我在蕴中有一点像这样就我比较大蕴比较大，我在蕴中，蕴比较大，我比较小我在蕴中，这个是蕴，我在蕴中。那蕴在我中呢蕴比较小，我比较大，蕴比较小，那我比较大不是蕴在我中，蕴比较小，我比较大我比较大，这个我比较大蕴比较小，蕴在我中那相属呢，这个是相在。那相属呢，相属应该如果照这样来看它不完全一样，因为它有大小的分别我在蕴中，蕴在我中相属就是蕴，它又不是即蕴我，那蕴即是我，我即是蕴，但是蕴属于我，我属于蕴，但是这个是断灭的，这个蕴没有，这个我没有，蕴没有我就没有了，但是相属的话蕴没有我还在，那蕴也不会完全没有，蕴只是属于我，但不是大小的问题就有一点类似比如说这样这个蕴然后这个是我那蕴不等于我但是蕴属于我那这个是完全一样的，即蕴我嘛蕴即是我，所以蕴没有的话我就没有了我的存在纯粹只是蕴的一种现象但是这个不是，这个我是常在的我那蕴属于我，蕴属于我，但不等同于我，我属于蕴但不等同蕴，但是两个没有所谓我在蕴中，蕴在我中的问题大概如果相属的话大概就是这是 我自己觉得如果要分的话大概可能是这样那相属比较少说，相属比较，但婆罗门蕴，婆罗门类似有这种概念就是他设法跟身心基本上都是上帝创造的，上帝是永恒的，那你表面上看他的这个生灭其实他还是上帝，属于上帝的部分那么有可能有一点类似像这样的概念很长很长这个设法设我跟蕴其实都是很长的那你看到这个变化的部分其实它只是表面的变化而已。好，那大概如果我们讲无我的话，无蕴那这个就是第三个，是我意我相在这里三个。那如果讲四个
讲四个，那你可以是相属，或是把相在，把相在拆成两个。那五个，如果五个的话，就是相在是两个，然后再加上相属就五个啦，啊，就变成所谓的五求门了。啊，那么就各个，那佛法里面在讲求我，还有其他的说法，还有其他的说法。我们如果后面看到再来说。那么大概我们总结归到五蕴无我这一边来看，啊，大概就是不外乎是这样。不外乎是这样啊，就五蕴，从五蕴来讲啊，那么有无的、生灭的、长短的、一一的来去的啊，然后或是是我、一我相在啊，或是是我、一我啊，即因我、离因我。那讲详细就是二十种了啊，就是是我、一我相在，我在蕴中，蕴在我中，色在我中，我在色中，受在我中，我在受中啊，想在我中，就讲详细的就很多了啊，就非常多了。那我们不讲详，就大概就简单讲。就是我们稍微归纳一下，然后另外就是无因无我的问题，无常苦空是根本说，那这个是比较详细的说。那另外分别的说，这个都是一样哦，蕴我都是一样。如果分别说就是什么，色如聚墨，受如水泡，想如阳焰，识如芭蕉，这个是分别的说，色受想行是分别的说，这个是色受想行是都一样啊，色是我，受是我，想是我，亦复如是的东西啊，都是亦复如是，后面是这样，前面是这样，后面就是这样啊。色啊，受想行识，但是还有分别说的，分别说就是五蕴分别说，色如聚墨，受如水泡，想如阳焰，行如芭蕉，识如幻化。那么比较对峙的说，比较对峙的说，就是如病、如痈、如刺、如沙，或是恼害啊，就是对峙的说啊，就是色受想行识，如病、如痈、如刺、恼害啊，或者如沙。啊，四如嘛，啊，就阿含经是亦四如，如病如痈如刺如沙，这个是对峙的说。那么分别观照的说一样啊，无我啊，这个是对峙贪欲啊，如病如痈如刺如沙。如果要从根本上的对峙说，它就是色如聚墨，受如水泡，想如阳焰，行如芭蕉，识如幻化，五如啊。那你这样稍微可以归纳得到吗？我是写一下好了。好，这个我们就插起来，我们单单现在把这个我们上过的课稍微做一下归纳。那这个都是依五蕴来讲的。那基本上有四如五如。那这个是比较对治欲贪的来讲。如病如痈如刺如沙。如病如痈。这个痈怎么写我也忘记了。如病如痈如刺如沙。那么如果是分别的说就五如，就是一一分别色如聚墨受如水泡，想如阳焰，行如芭蕉，识如幻化色受想行识一一说受如水泡想如阳焰这个我们查就有了，我随便写受如水泡想如阳焰，这个是色受想行识一一分别说了一一分别观了，从它的特质一一分别观行如芭蕉，识如幻化像《金刚经》就一心来说色受想行识，也不受想行识，就是心就六如，《金刚经》就讲六如《金刚经》讲六如，梦幻泡影入天那一切法那基本上从心上说那或者讲过去心不可得，现在心不可得，未来心不可得那《宝积经》又不同的地方讲从三毒也是从心讲心的时间相、空间相内不在内，不在外，不在中间那从时间相来讲，因为它一个物体只要是存在，一个物体只要是存在，它一定会有三个角度，一个是它的时间相，因为它在时空中存在嘛，它有时间相、有空间相，还有它自己本身的法体的体相，它一定会有这三个。所以从时间，八部中道也是从这个地方说的哦，就是它本身有所谓的时间相、空间，因为它存在这个时空里面为我们所认知。如果体性它，即使不认知，你体性存在，它就一定不离开时空的存在。那时空的存在只有三个，只有三项，叫做过去、现在、未来。那么时间的存在、空间的存在，就是它如果存在，一定是存在某一个地方。或是存在已经不存在了，或是它曾经存在，它就有过去、现在、未来的问题。如果它存在某一个方所地方，它一定有十方上下，就是内外中间的问题。
一定有这个。那么它本身它一定有一个体性，它的存在就是它本身有一个体性存在。你说什么都没有，那你就不用讲存在过去现在未来跟另外中间啊，不用啊。那所以它有体性的问题。那体性的问题，比如说像宝经就说，那么如果心我是存在的，那么我心为主导，那么心存在于过去现在未来，所以就讲过去心现在心未来心。那么如果存在内还是外，还是在中间，在身内在身外，还是在身心之中，还是在身跟内外的中间啊，就讲这个东西啊。像楞严经这样也是这样观，从这个地方去看。那如果体性存在的话，这个法我是存在的话，那么我就有所谓的清净跟不清净的问题啊，就是有善恶。这个法我的我性有善恶无忌，有这三种性啊。那么宝积经是单纯从恶来讲，那如果是那恶又有三种，叫做贪嗔痴，那到底是贪还是嗔还是痴？那如果从法性来讲，我的这个法性来讲，他说那如果有我，那他是善是恶还是无忌啊？啊，那如果再扩大一步来看，那他是清净的还是杂染的，还是清净杂染和合的啊？就有这种问题啊。如果你再往后看呢、啊，那你说那心到底是清净的啊？就如来藏他心是清净的。啊，那唯识的心是杂染的啊，它是心，这杂染清净和合的啊，或是它是杂染的，就变成性是善是恶，是有善有恶。那如果再进一步讲，就非善非恶啊。以前的哲学就讨论这个问题啊，就是如果有我，就是心性、我性、人性啊，就人我人性到底是善是恶，是有善有恶。那还是非善非恶，就西方的哲学、东方哲学讨论到这个问题。那现在佛法基本上，如果讲我的话啊，从这个地方说，大概就是这样。那我们就是稍微把我们学习的东西啊，那么稍微就是学到过些什么，那它中间彼此的关联是什么？知道了，我们在学六处的时候，要常常拿来比对啊。那你后来你的罗诃罗就是这样啊，就五蕴。各个五蕴啊，六处啊，缘起，那彼此之间的相通是什么啊？然后相关联是什么？不同处在哪里？那为什么要这样观？那他是他这样观，他这样跟那样有什么差别啊？那类似像这样啊，那知道了，其实你就比较不会这个经跟那个经没关联，其实都有关联。五蕴就是六处，六处就是六界，它就是缘起，蕴处界都在缘起当中。蕴处界，我们刚才讲蕴处界，蕴处界都是缘起，都是身心的作用，蕴处界都是身心的分析。那么这个身心的流转就是一种生命，它就是生命，生命缘起就在讲生命的流转的现象，缘起重在生命的流转。那生命的流转中间，生命的流转当中最主要是身心的变化，从这个身心到那个身心，那么现在的身心变化，那么每一次的身心变化，现在的身心变化，那么它本身就是生命的一种形象、形式啊、现象。现在身心不断的变化，本身就是我们这个生命的一种现象啊。那缘起是综合的，就是从生命的现象去分析的。蕴处界、五蕴、六处、六界是从身心的现象去分析的啊，其实是这样。好，那这个我们就是要有一个清楚的这种，就是说你学过的东西，你不要会变成很乱，因为你学越多越乱，就是这样。但是你如果能够贯通，你学越多越清楚，你耳路这一路清澈，就好像你那个路你能够通，知道这条通哪里。那今天跟你报那一条路，明天跟你报那一条路，报到最后。你乱起，我到底是要走哪一条？但是你知道这个路通那个路通，你就会很清楚哦。原来这条通那条，这一条走不通要走那一条，那条走不通要走这条，这条接那条哦，比较清。你反而更清楚哦。那么现在我们学习佛法也是这样，为什么很多人学越多他越乱？你学少他还不乱，学越多他越乱，他越不会修行。哈哈，就那我们不要陷入这个。如果陷入这个，那就不要学那么多，学少少的就好，重点学就好。啊，但是如果因为我们不晓得你到底是会卡在哪里啊，不晓得你会卡在哪里啊，所以你学多是有好处，广学多闻，闻思修嘛，加行慧嘛，这一生要加行的啊，
那像你要习惯啊，像我也有这种习惯啊，我学了这个，哎，这个跟哪一个有相近的，就赶快要做笔记，然后要比对，然后几次几次印象就深刻了啊，真的。那么每次每次越后面越清楚，哦，原来这个就是那个，那个就是这个，哦，原来你是大姨婆的孙子，哦，原来你是二姨婆的这个女婿啊，就很多东西连贯起来，不会乱，不会乱啊。那要不然你后来看越多，到底你就越乱了啊。佛法也是这样啊。那常常你有时候要做笔记，要那么想到就要想，哎，这个跟那个差什么差别啊？这个跟那个是什么什么关联啊？那当然修的时候就用这个去修，但是它有一些有时候修那个关节打不通，就是因为你卡在那里啊，你有很多东西不清楚啊，那你就换这个角度看不到啊，你就换那个角度啊。就是我以前去看那个，我以前去中国大陆，然后不是到那个奥义王寺看那个舍利啊，佛舍利啊，那个很久了，大概二十几年前了，快三十年，我们毕业旅行去的，我师父带我们去的。然后那个时候大陆还很落后啊，然后我们去他很高兴，然后就把那个舍利拿出来给我们看，他在塔里面，那每个人都去看啊，我怎么看看不到舍利嘞，真奇怪。他那个要有一个从一个角度看，那因为前面看的人都说看到金色的银色的光啊，我就很兴奋，我也要去看啊，可是我怎么看看不到，那人家都说看不到是业障重，我不甘愿啊。看不到是业障重，我不甘愿。我那个排我那个五六十个人啊，排啊排啊排啊，我排在前面，但是我看一看看，那后面还排很多人啊，后面还很多人看，但是我怎么看看不到，我戴眼镜呢，你知道吗？然后他有一个塔，现在你们去看可能不是原来的东西了啊，他一个代表一个，然后他有一个角度，要从这个角度去看的。那么问题就在前面的人都看得到啊，而且看到的都是金色的银色的，我满怀期待去看，看了很久我都看不到，到底我都看不到那个骨头到底在哪里啊！所以我就，但是后面的很多人了，我又不好意思赞叹的，我不敢，我又排到后面，排到最后面又开始排排排，还是看不到。但看了很久，因为后面的人看完就不看了嘛，还有少数人还会再看一遍，看看。后来我总算看到了，他要从一个角度，你知道吗？他就放在里面那一个系统，要从角度看啊。那我看了就觉得啊，这个就是骨头而已啊，啊，就是一块骨头啊。我不晓得啦，然后我师父就站在游览车旁边，一个一个问，哎呀，这个卢介你看到什么？卢定你看到什么？那换到我了，就说他们就说，哦，我看到金色的，我看到银色的，我看到放光，我看到什么？轮到我的时候，我都什么没看到，就看到一块骨头，我又不好意思讲。我就跟我师父说，师父我没有看到你。我师父就说，你是业障鬼。我师父是很可爱的啊，然后他就，你叫业障鬼，你没看到是业障吗？那我后来我就问说，那师父你看到了吗？我也没看到。他有一个角度，你要从那个角度上去看。但是我其实我看那个很辛苦，那个给我印象非常深刻，尤其我师父说他也没看到的时候。好，那这个是讲说我们从佛法的角度上，那么也要善巧了，也要善巧。那么基本上你要有善巧的那个心，那么去看待这个佛法，你从各个角度去分析啊，从各个角度去分析这个法，那么你没有疑惑，那当你真正的去看到的话，你就可以看到那个法的光明了啊，真的啊，就是你要从各个角度。那么有一些人不用，有些人就像看舍利一样，他一看就看到了。那像我的话，就看了很多次，这个角度那个角度我都看不到，真的。后来我再排一次，再重复反复再看，我看到了，但是看不是很清楚。那我们修学佛法也是这样啊，你第一次读，哎，有些人像舍利佛，诸法因缘生，诸法因缘灭，他哪里需要讲很多，对不对？无比丘乔成儒，他哪里需要讲很多？最后一个，第一个跟最后一个都很快。第一个是乔成儒，四弟讲一讲，他就证阿罗汉了。其他的四个还没有。乔成儒证阿罗汉之后，其他的四个佛陀还一直跟他讲。两个去托钵，应该只有五个嘛。那佛陀没有出去啊，两个去托钵啊，三个留下来听。三个去托钵，两个留下来听。那乔成儒证阿罗汉之后
啊，他应该是可以去托钵，他不用留下来的啦，啊，那其他的人还没办法啊，然后就是留下来听啊，乔成儒就是一个，那其他还有三个、四个还在那边，那有一个要去托钵啊，要托回来给这四个人吃啊，或是三个人留下来啊，那包括佛嘛，四个嘛，这两个人去托钵，托多一点留下来给这边的人吃饭啊，啊，因为他们就是要听课啊，啊，他要听啊，没有出去啊，啊，就抓紧时间。然后三个，那两个人留下来，三个人去托钵，就这样。这样后来五比丘就证道，也不会很久，也没有很久，到底多久也没有记载。但是知道乔成儒是第一个很快，啊，那其他的就慢一点。你看，还有深德会啊，嘉行会前面有深德会啊，嘉行会就是文思修嘛，文然后思，啊，就是你那个角度要对，那你要看清楚。那像我们一开始看啊，佛舍利，真正的佛舍利是法。啊，真身舍利是法，好一样啊，你看不清楚啊。第一个完全看不到。第二个，看了弄了很多个姿势，往来往去，我就不相信我看不到，至少看到黑的都好啊，对不对？哪有业障那么重，重到都看不到的啊？就在那看，后来给我看到了，但是就是一块骨头啊。但是我又不好意思，师父，我看到骨头，我就说我看不到啊，就真的看不到人家那个金色银色的。啊，那后来他基本上一样，我们佛法也是这样。你看，我们会觉得为什么我就没有办法体会？为什么我了解不了啊？或是我概念很模糊，不太清楚？不要气馁啊，不要气馁。那么就是每次反复，但是你要文思修，就是要归纳、总结、分析啊，就是要这样。那么儒家叫做审律啊，就是博学、审问、慎思明辨。审问慎思明辨啊，基本上就越来越清楚。那么你不用看书，你就知道哦，这个跟这个有哪几个是一类，真的慢慢你就会这样了。那境界来的时候，还有说等一下，我有这个烦恼，我会去看书，没有啦，还有你就马上你要能够这个法要能够相应解决这个境界。你说我现在非常的生气，你等我去看《杂含经》怎么讲啊，还给你看。你要时时叫做正念正知啊，念知在知啊，儒家叫做念知在知，佛法叫做正念正知啊。你要把你所学习过的法，你常常要做总结，要做归纳，要分析，要明辨啊，常常要做这种事啊。那基本上我也是常常这样做，我把我这样学，然后这样得到受用的，告诉你们。那基本上我看很多人，基本上就是那学就是一块一块一块。那么这么多块拼不到一块啊，拼不到一块，就是它没有办法一个整体。那其实佛法是一个整体的，不管从五蕴、从六处、从六界、从缘起啊，不管它是讲这个过去、现在、未来，涅槃好丑、出世缘尽，讲如病、如痈、如痴、如沙，讲这个四如、六如啊，讲这个八部啊，讲这个即应我、离应我、相在我。我告诉大家，其实都是一样的东西，他从不同的角度去看而已。但是我们一看也是看不太清楚，概轮廓而已。但是越看越清楚，看到眉目分明啊！一开始都是轮廓而已啊，但是看到后来，看到对这个法，那么你而且你可以运用，境界来了马上可以用，用了马上受用啊！其实就是这样，就是马上就得清凉。虽然没有办法完全断除烦恼，或是没有办法完全调伏烦恼，但至少可以觉察烦恼跟控制烦恼，先做到这样，先真的那一阵子过后，你就发现到你可以调伏烦恼。当你已经可以调伏烦恼了，你就有信心可以断除烦恼。你走这一条路，越走抬头挺胸，真的，你是充满着，我们讲充满着积极，充满着乐观，充满着希望，充满着光明，充满着欢喜，走这一条解脱道，你就会发现真的是这样的啊！那你不会佛法运用的时候没有力，没有，因为你本身在佛法中得到力量，五根五力，信、静、念、定、慧啊，那它会不断的循环，真的啊！那这个接下来就要讲六路处诵啊，那六路处诵基本上。前面几经跟五蕴颂都一样啊，所以它其实是一样的啊。五蕴跟六处的前面几经其实都是一样的，
那他这样编排当然其实就是告诉你运处界其实是都是一样的，只是从不同的角度分析啊。那这个我们下次再来讲啊。那前面几经跟五蕴都是一样。好，那么大家合掌回向，愿以此功德普及一切，我等与众生皆共成佛道。